大家好，让我们一起来朗读五年级华文课本第一课史莉会说话的词汇。请同学们跟着老师一起来朗读。即将，即将，即将。毒液，毒液，毒液。生效，生效，生效。渺小，渺小，渺小。辩驳，辩驳，辩驳。控诉，控诉，控诉。昼伏夜出，昼伏夜出，昼伏夜出。空隙，空隙，空隙。蒙蔽，蒙蔽，蒙蔽。垂头丧气，垂头丧气，垂头丧气。疏松，疏松，疏松。不赖，不赖，不赖。谢谢同学们专心的聆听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，还有打开小铃铛。那么老师有新影片的时候，你就会接获通知。我们下一次见。